何谓定义本益比？首先，不同产业有不同的本益比，传统产业、电子业和金融业因景气回圈不同，本益比自然不同。成长股与景气回圈股的本益比也必定不同。成长股业绩上升，而景气回圈股依赖大环境变化。基本面太透明的产业，如面板和 DRAM， 由于报价透明，本益比通常不高。成长股和转机股的本益比在第一年很高，但随着惊喜消失，本益比逐年降低。获利无惊喜的公司，因产品获利无爆发力，本益比较低。竞争者多的行业，由于毛利低，本益比也低。了解这些因素，有助于在股票市场中成为赢家。张宇明分析师在 YouTube 频道里面搜寻关键字，然后完成订阅，按小铃铛就可以持续来观看追踪张宇明的 YouTube 频道。